贤齐，1966年6月23日，出生于台湾省彰化县，祖籍湖北武汉江夏区，中国台湾男歌手、演员、赛车手。提起任贤齐，估计许多人都知道，他是许多人心目中的一代记忆。当年一首《心太软》也是成为了当时的销量冠军，更是打破了很多的记录，也是击败了当时最火的张学友的《吻别》。之后任贤齐在娱乐圈发展的是顺风顺水，在歌坛的地位也是显著的提升。之后任贤齐也是推出了许多脍炙人口的歌曲，成为了人们传唱的经典。任贤齐不光在歌坛很有成就，而且他还拍了不少经典的影视作品。不过现在任贤齐已经退居了幕后，已经很少再出现在娱乐圈了。而当年《心太软》的创作者叫陈焕昌，他称自己写这首歌的时候，当时在拉斯维加斯里玩，当时自己赢了很多的钱，本来想走，看见一个女的输了很多，本来是想帮她赢回来一些，但是结果却把自己的也给输进去了。之后他就有感而发，写下了这首《心太软》，成就了一代歌王任贤齐。你们喜欢齐哥吗？不论他的歌还是电影都挺不错的。